粉条超好吃的8种花样做法，简单美味，全家爱吃。第一道，以后粉条买回家，你就像我这样做个肉末粉丝，做法简单又好吃。首先粉条用温水泡发，这样吃起来才更劲道。油热下肉末，给它炒熟炒散，再下葱姜蒜小米辣，1勺豆瓣酱，炒香炒出红油后，加入适量清水，调味加生抽、老抽、盐、鸡精，再下入泡好的粉丝，大火煮个2-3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想吃你也回家试试做吧。第二道，学会这道家常炒合菜，3碗米饭都不够吃。首先煮好的粉条加1勺食用油，少许老抽，搅拌均匀，防止粘连。油热倒入鸡蛋液，划散炒熟备用。锅留底油葱蒜小米辣爆香，然后放入豆芽，给它炒至断生，再放入粉条、炒好的鸡蛋、韭菜，加生抽、好油、盐、鸡精调味，翻炒均匀。这样做的炒合菜简单又好吃。第三道，天气越来越凉，你就像我这样做个热乎乎的白菜炖粉条吧。做法简单又好吃，油热倒入切好的豆腐，煎至两面金黄备用。另起锅下五花肉，煸炒出油脂，再放葱姜蒜干辣椒，适量料酒、生抽、老抽，炒香炒至上色，再放白菜、煎好的豆腐、粉条，倒入适量清水，扣盖炖8分钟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蚝油，撒上1把蒜苗叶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白菜炖粉条真的太下饭。第四道，以后没胃口不想吃饭的时候，就试试做一碗酸辣粉吧。做法简单，酸辣开胃。首先碗里放葱花、蒜末、辣椒面、花椒粉、白芝麻，泼热油激发出香味，然后放生抽、陈醋、盐、鸡精、白糖，水开下红薯粉条煮开，盛2勺原汤浇入碗中，再倒入煮好的粉条，有条件的放点榨菜、花生米，最后撒上香菜即可开吃，酸爽开胃，非常过瘾。第五道，包菜炒粉丝是我家经常吃的一道家常菜，特别好吃下饭。关键做法还非常简单，全家都喜欢吃。把粉丝提前用温水泡软，放1勺老抽，1勺食用油，给它充分的抓拌均匀，这是粉丝不粘的关键。锅中油热，倒入鸡蛋液，炒熟炒散盛出备用。锅留底又放蒜末小米辣，翻炒出蒜香味，然后放入包菜，快速翻炒几下，放入泡好的粉丝、炒好的鸡蛋，调味加生抽、盐和鸡精，开大火翻炒均匀入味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包菜粉丝不坨不粘，全家大人小孩都爱吃。第六道，以后想吃砂锅土豆粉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又麻又辣的，比买的还好吃。先把葱蒜爆香，放1勺豆瓣酱，1块火锅底料，炒出红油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倒入自己爱吃的丸子和冰箱里剩的各种配菜，加生抽，多一点陈醋、花椒粉、盐和鸡精，煮开后放入土豆粉和青菜，煮熟淋上麻油即可开吃，快来试试吧。第7道，以后你要是想吃炒土豆粉，别再出去买了，在家自己做，做法简单，吃一口就会爱上。水开下土豆粉，煮熟捞出过一下凉水，锅中油热，倒入2颗鸡蛋炒散炒熟盛出备用。另起锅把葱蒜炒香，放火腿片、小青菜炒至断生，然后放土豆粉、鸡蛋，加生抽，少许老抽，1勺老干妈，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吃了。第8道，每次做这个豆角土豆炖粉条，我加1锅米饭都不够吃。先把豆角用手掰成小段，土豆切成滚刀块，油热放五花肉煸炒出多余的油脂，再放葱姜蒜干辣椒炒出香味，倒入豆角，把豆角炒至断生，调味加生抽、老抽、盐、鸡精、13香，1勺黄豆酱，翻炒均匀后倒入土豆、泡好的粉条，加入清水没过食材，扣盖小火炖8分钟。这样做的豆角土豆炖粉条香喷喷的，太好吃了。